本次地震，我市民和县、循化县及化禄县共38.2%小学校多重程度受损。灾情发生后，市教局第一时间成立抗震救灾工作领导小组，对全市226所学校28.67万名学生、2.03万名教职工及校舍安全情况进行了全面排查，妥善安排应急避险，学生转移安置。 恢复学校教育教学等工作，将地震影响降到了最低。民和县12月19日、20日，中小学、幼儿园全部停课。21日，城西高级中学等131所中学，中小学、幼儿园已恢复线下教学。受损严重的官亭土族中学等941名学生，分流到城西高级中学、县第一中学和第二中学。 今天上午，高三年级正式恢复线下教学。化禄县12月19日，除县第一中学等5所学校正常开展教育教学外，其余207所中小学、幼儿园放假停课1天。截止今天，除塔家乡9所学校待完成校舍安全鉴定后确定复学时间外，其余学校已全部线下复课。循化县12月19日、20日。 全县144所中小学、幼儿园停课。截至今天，除道文中心学校、县第一中学等9所学校待完成校舍安全鉴定后确定复学时间外，其余学校已全部线下复课。